我发现世界上北欧的人叫什么什么森的特多，森就是儿子，是吧？比如丹麦，我去过2次了，是3次了。丹麦有个安徒生，实际上他叫安德森，是不是底下的儿子我不知道，安德森。另外像那个挪威，我去过的，他老家那人叫阿蒙森，阿蒙他儿子就是阿蒙神，阿蒙就是太阳神，古埃及的太阳神，太阳神的儿子阿蒙森。阿蒙森是什么人呢？是第一个到达南极极点的人。还有人说是斯科特，斯科特说是美国人，应该是英国人，但美国人自认为是英国人，甚至认为是世界人的儿子。他不叫美国，他叫合众国 （United States of America）。我们中国人把它翻译成美国，其实他应该叫合众国。他认为他是世界人的儿子，谁优秀，谁考托福通过，谁就是美国人。我考托福能通过啊，我他妈没考，我不愿意给人当儿子。在我面前又有一个叫什么什么森的，这就是我特崇拜的。我最崇拜的是作家，我认为他靠一根钢笔，就靠一根笔能在纸上编出那些最伟大的东西，一直到现在。我背后的市政厅每年诺贝尔还颁文学奖，就是那个地方，诺贝尔文学奖。文学里边我觉得最棒的是剧本，因为文学是读的，但剧本是听的，能朗诵。中国人的文章能朗诵的，第一是鲁迅，第二我觉得是老舍，说3句话你一听就知道是谁写的，他有独特的语言风格。后来英国人出了莎士比亚，那就牛逼大了。刚才说森儿子，又说到这儿，这是一个特伟大的剧作家，谁知道？他叫伊普生，我们翻译成伊普生是伊普森，又是谁谁谁他儿子。这些都是人类伟大的儿子，伟大儿子就是伟大的种啊，有种。这个就是中国五四运动新文化走向现代，很重要的是由于他的一个话剧叫《玩偶之家》，里边一个女的思想闹革命了，从家里跑了那个我没上过戏剧学院啊，我前期是戏剧学院导演系毕业的，势必拿伊普生的《玩偶之家》讲故事。后来我又认识一女朋友，也是中央戏剧学院毕业的，学戏剧文学的，也崇拜伊普生伊普森就是这个人。但是你看伊普森背后这什么东西啊？威廉莎士比亚的什么剧，已经给演成跟耍猴似的了。现在是早上，这是挪威的大剧院，不开门。人要一辈子在这儿看过一场话剧，那才牛逼呢，是吧？伟大的艺术品没有听不懂的，因为它是讲的人类共同的事儿。在这个伊普森的对面，这儿还一大戏剧家，我不读书不看报就不知道他是谁了。贝奥森，还有一叫什么什么森的。所以我关于儿子的概念是可行的。这2个人都叫什么什么森，他们都是谁的儿子？都是伟大人的儿子。这儿还有另外一位，我更不知道他是谁。
他还是什么什么森。可见，人应该生伟大的儿子，不然就白活了。